吗？想要获得宝物吗？自己去找吧，我把宝物藏在多球室里。谁呀？看得正爽呢。哦，书里有正妹，9点钟方向也有正妹。这什么啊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折纸飞机啦！嘿嘿嘿。没关系，我还有。哇哦，太性感了！看完了，哎，我们走吧。你这么重，你们两个，哎，大哥，那很重，放一下。走，等一下，你住，滚！闪远一边，再见。都跑光了。啊，那就看呀。为什么我抓人到这里来，都跑光了？